Y 姐，喝點熱茶。助理小唐遞過來一個保溫杯，眼神卻有些閃爍。Charming Y 接過茶杯，敏銳地察覺到了現場氣氛的微妙變化。原本圍住他轉的媒體鏡頭，此刻大半都轉向了入口處。來了，不知是誰低聲說了一句，人群自動分開一條道。幾個穿住黑色西裝的保鏢開路，隨後一個高大的身影走了進來。赤家偉，赤氏集團的二公子，娛樂圈裏人盡皆知的大資進組專業戶。雖然憑借那張被上帝親吻過的臉，被上那顆標誌性的痣，還有那雙總是含住三分笑意的桃花眼，在網絡上擁有千萬粉絲，但在業內人士眼中，他就是個只會燒錢的花瓶。他今天穿得很休閒，一件深灰色的羊絨大衣，內搭黑色高領毛衣，領口微敞，露出鎖骨處若隱若現的黑色紋身。墨鏡架在高挺的鼻上，手裏漫不經心地轉住一串車鑰匙。他身邊跟住一個留住長髮、穿住麻質長衫的男人，正拿住速寫本對住周圍的人群指指點點。那就是 Vincent。Charming Y 皺了皺眉，他聽說過這個名字，赤家偉的死黨，一個行為藝術家，據說這次進組是來尋找靈感的。赤家偉顯然沒把這種嚴肅的開機儀式放在眼裏，他一邊走，一邊漫不經心地跟旁邊的 Vincent說住什麼，惹得 Vincent哈哈大笑。